来这个五吧，两八一万的五了。拿着筷子在炒面里翻来翻去，就是找不到一丁点肉的影子。有民众二二八连假期间到花莲东大门夜市吃晚餐，点了盘肉丝炒面，完全没肉丝，向店员反映竟然不理不睬。跟店员反映完之后，到我们吃完走人，大约过了大概30分钟，店家甚至连店员都没有来过致歉。隔壁桌的也发现他们的肉丝炒面也没有肉丝的时候呢，也立即跟店员反映。原来自己不是特例，隔壁桌的肉丝炒面一样是没有肉丝。难道花莲东大门夜市这家摊上的肉丝炒面本来就没有肉丝？我都会拿量多，我不会说两份就是两份，我会拿多一点的量。比如说你说五份的那个面，我会多一半一半的面，或再加上那个肉。比如说五份的，我会拿六份的肉。业者喊冤，保证自己的炒面绝对用料实在，同时强调第一时间就向客人提出补偿方式。不过当时客人并不接受，因此双方各执一词。现在各大的观光夜市都已经变成都是在宰台湾客人而已，都只是在欺骗台湾客人而已啊，因为没有陆客可以宰啦。这是让我们台湾客这些盘呐、这些观光客，反正你们也只是一次性的消费而已，所以。有无道歉都无所谓了。肉丝炒面没有肉，最后变成罗生门。店家跟民众的说法不一，究竟是双方沟通出问题，还是店家的品质控管要加强？记者综合报道。